今天中午三角洲官方也是正式公布了新刀暗星，那我们就不多说了，直接来看数值和模组吧。首先是局外预览图，可以看到，在预览页面这把刀是比黑海还要长的。近战武器暗星共有3段攻击，攻速为快、较快、慢，范围为较远、较远、远，比黑海和电锯的数值都要华丽。接下来一起听一下动作模组音效。